身处空中，飞行员是如何知晓飞机的速度和高度的？科学是一种规律，信仰是一种态度。我是有信仰的科普人大宇。这一回我们来聊一聊如何测量飞机的速度和高度。一名有经验的驾驶员仅以周围景物的相对移动速度便可以估算出自己车辆的行驶速度，但这套方法在天空中是行不通的。飞机的飞行速度要显著快于汽车的行驶速度，而且在天空之中，周围也没有任何参照物，地面的景物又太过遥远。那么飞行员是如何知晓飞机的飞行速度和飞行高度的呢？在现代化的空中交通管制系统中，一架飞机想要知晓自己的飞行速度和飞行高度是十分容易的，因为这些数据都可以直接通过导航和雷达设备获取。飞行员可以直接通过与空管系统进行语音通话或数据通讯，间接获得相关数据。不过飞机的出现可要比导航和雷达的普及早得多。那么在没有现代化的空中管制系统之前，飞行员是如何获悉飞机的速度和高度等数据的呢？当然是通过查看飞机上的仪表盘来获取这些信息的。可问题就在于，飞机仪表盘的数据又是从哪里来的呢？其实飞机上用于测量速度和高度的设备十分简单，所依据的原理也是一听就懂。在我们跑步的时候，如果感觉酷热难耐，应该怎么办呢？那就跑得更快一些，因为跑得越快，迎面吹来的风就越大，也就能带走更多的热量，我们也就会感觉凉快一些了。既然移动的速度与风力的大小存在着直接的关系，那么只需要通过测量风力的大小，便可以确定一个物体的运动速度。这一点无论是在地面还是在高空都没有什么不同。依据这一原理，人们发明了空速管，用于测量飞机的飞行速度。这是一根前面开口的管子，管子的后方连接着一个空心的圆形盒子，这个盒子有个名字叫做膜盒。当飞机开始飞行，迎面的气流会吹进管子里，膜盒就会随之鼓起来。飞机飞行的速度越快，冲进管子里的气流压力就越大，膜盒也就越鼓。所以只需要事先计算好膜盒膨胀的程度与飞机速度的关系，再将膜盒与指针相连，便可以比较准确地测量出飞机的飞行速度了。飞行速度有了，飞行高度又是如何测量出来的呢？正所谓一事不烦二主，测量飞行高度还是要依靠膜盒。在测量飞行速度时，膜盒是与管子相连通的。如果把膜盒封闭起来，不让它与外界连通，它就成为了一个测量飞行高度的设备。在封闭的状态下，膜盒内部始终保持着地面空气的压强，而随着飞机飞行高度的提升，外部的大气压会逐渐减弱，于是膜盒就会随之鼓起来。只要通过测量膜盒的变形程度，就可以准确地得知飞机的飞行高度了。利用这个原理制作的飞行高度表就被称为气压式高度表。后来随着无线电技术的提升，又出现了无线电高度表，既通过向地面发射无线电波，再测量反射回来的回波和发射电波的时间差，就可以测得飞机的高度了。好了，这一回我们就聊到这儿。喜欢我的视频呢，欢迎点赞关注，愿你诸事顺遂。